亲爱弟兄姐妹们，大家平安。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信息是：明白真理，才能分辨真假。经文是启示录第十九章十九到二十节。这段经文说：我又看见那兽和地上诸王，以及他们的军队集合起来，跟骑马的那位和他的军队征战。那兽被俘了，在他面前行过奇迹的假先知也一起被俘了。这假先知曾经借奇迹迷惑了那些有兽的印记和拜兽像的人。那兽和假先知被活生生地扔进那燃烧着硫磺的火湖里。这段经文提到行奇迹的假先知经常迷惑人离弃上帝的话语，但在审判的日子里，这些假先知都将会显露出来，而且会遭遇到惨痛的结果。不止他们会被审判，连过去倚仗着这些为非作歹的人的服从者也将会受到同样的惩罚。我们发现在任何时代都有许多假先知会出现，来迷惑人的心，离弃上帝的教训。因此免于受骗最好的方法，就是在我们的心中有上帝的话作为坚定的基础。如果我们读耶利米书，就会发现先知耶利米的时代经常出现假先知迷惑人的心。这也是为什么上帝会透过先知耶利米用很严厉的话警告那些喜欢假先知话语的人的原因。假先知传讲错误的信息给人听，而听的人就会跟从假先知的脚步走。结果当假先知被掀开他的面貌之后，跟随他的人才知道发现受骗了。这种被骗其实就是一种惩罚，这种惩罚不会是无辜的，因为假先知所传讲的信息之所以会迷惑人的心，是因为这些信息并不是真实的，而是许多甜头在里面，让人听了心都会动起来。因此心里有贪婪的人最喜欢假先知的话，也最容易受骗。我们看见在宗教改革时代为什么会有严重的赎罪券问题，原因就是当时的教会充斥着假的传道者，他们只在意钱的问题，他们只看重自己是否能够拥有更多的权柄，得到更高的位阶。所以他们用赎罪券提供一个很简单的观念，只要奉献越多，上帝的赐福就越多。我们来想想看，如果用钱就可以买到上帝的赐福，那么那些没有钱的人是不是永远就得不到上帝的赐福，永远活在苦难的困境中而没有盼望？这种信息绝对不会来自圣经的教导，这种信息一定是贪婪者、假传道者口中才会说出来的。我们从圣经明白，耶稣说施比受更为有福，只要我们愿意伸出手，将我们有的分享给需要的人，这就对了，这才是圣经要告诉我们的真理。能够分辨正确或是错误的信息，以便自己不会受骗被迷惑而脱离了信仰的正道，最好的方法就是读圣经，明白上帝的话。因为明白上帝的话是让我们抵挡错误信息而不至于脱离上帝旨意最好的方法。愿我们都能将生命建造在上帝的真理中，在这个黑暗的时代坚定不动摇。让我们同心来祷告。天父上帝，谢谢你再次透过你启示的话语，让我们知道在这世代有很多的假先知出现，来迷惑我们，使我们偏离你的道路。主，我们如何能够来抵挡这些错误的信息？就是让我们更渴慕你的话语，读你的话语，明白你的心意，让我们能够将我们的生命建造在你的真理上，使我们能够分辨真假。谢谢主，再次透过你的话语，使我们得着智慧跟帮助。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